20年前的时候，我就是因为个性的关系哦，拢袂晓要安怎跟人做伙啊。小甘师兄就跟我讲：“师姑，你有你读册无？”我是刘先廷，感恩大家花时间在这边听我忏悔。我从小就很注重外表，五专的时候就学着擦口红、画眉毛，所以我物欲很重，养成很重的贪念。连在公司上班，公司要送给客人的赠品我都想要，但是现在我买东西丢东西都会考虑再三。我懂得惜物爱物，知足的道理我理解了。看着环保站各个菩萨执行各种功能，还有的菩萨执行多种功能，我自以为自己最厉害的傲慢心也渐渐崩坏了。我能平等看待各行各业，也知道每个人有自己的价值，工作不分贵贱的智慧我慢慢理解了。我要向上人还有各大菩萨跟我以前伤害的人忏悔。我以前嫉妒心很强，不伤害别人于不自觉中害人害己，看着身边的师兄师姐成就他人，我也学习真心祝福别人成就别人。感恩上人，听到了，人人在互相的分享，都是呢，给大的人很珍贵来听，听出了他生命中的剖析，听出了互相鼓励，彼此成就。是啊，人人啊都是美好人生啊，美，那就是善。人人都是呢，善心、善念、善行。这一个善行，来自于真诚。各位菩萨，真、善、美。不都是的，在每一位菩萨的言行举止中表达出来吗？这就是最好人生啊！现在科技很发达，那科技的视讯对我眼罗看。每一回啦，坐下来就会有单子通知我，说现在几十个国家在线上哦，几千条线呢连起来了。各位，我们现在啦都在出公。中现象，大家啦，我们都是呢，把音声啦、音声传到这么远去的，那给咱的身形影像啦，传到真普遍，这都是靠现在。科技发达，一线呐、啊，一个善念，咱动作、身体力行，咱都会当能带动呐、啊，普天下呢，人人向咱好诶，皆得赞叹呢，普天赞叹，好的形象。给大的人人作为好的典范，所以那每一个事都是在教育。师父拢讲，大哉教育啊，就是在这个时代，我们要
不断不断的宣告出去，大家人接受着大灾教育。大灾教育是安怎呢？灾感，咱要安怎样打开咱的头脑，真清楚了解呢人生的真道理，体会生命的真谛，生命的真理啦。咱爱知影，咱学佛修行，佛陀为什么来人间？大家知无？知无？为着要度化众生。啊，众生是不是只有人而是吗？不是哈、哦，那就是寸动含灵，皆有佛性，是寸动含灵，很微小的生命，它都有佛性。看，你一旦看到讲高压，伫只行来，伫只行来，来到这，因为小停一下，我。对因的解读啦，他们是在打招呼问好，他们会停一下，我感觉说因是在打招呼问好，因这样停一下才互相过去。咱人啊，应该连高下的心态啦，咱都爱学，这就是咱爱学的代志，足多。学佛，学佛，要学出了呢天地万物的形态，咱拢爱通天，爱了解。所以咱听法道理清楚啦，我了解。我忏悔啦，我过去人生的懵懂，所以我现在是进入自在，看清的叫做自在人。啥人会当讲我过去拢无犯错？我嘛唔敢讲啊，但是我家己知影。无大过啦，啊，是不是犯小错呢？感觉讲哦，无轻无重啦，所以我给自己呢，上少啦，也够99分啦。总是呢，盘点生命一下，咱大家啦，看咱偌济错啦。大过爱大忏悔，小过小忏悔，但是呢，难免呐、啊，也为过去生，也许咱有一过错，咱今生出世爱一边呐、啊，拢忏悔掉，期待呢，咱这世人会当为未来。祝福敬慧，咱有这么大的好环境好祝福，因为主祭是一个大家庭，咱可以互相勉励啊。那人间的咱要走入去疼爱众生，如家己的家人同款，爱护遐个囡仔，亲像咱家己的子孙，所以讲起来，自济人呐、啊，人人拢是大富大贵啦，子孙呐满天下，所以咱是不是真有福的人呢？你会当关心偌济人，你就是造福偌济人。
你有法度呢去辅导人，你就是有偌大的智慧。所以呢，咱大福正慧啦，咱爱着的代志爱继续，因为呢，人间菩萨道足长的，是生生世世永无穷尽，一直到一直到成佛大彻大悟，这条路是足长的，是要生生世世咱尽处一报身呐，真正呢，爱甲人人呢带入啦佛菩萨的角度行，这都是爱把握时间因缘过去的，咱盘点一下，未来呢，咱现在修好回好，那行长长久久的菩萨道。